本少爷在此。世间竟有如此花容月貌，我段河玉若能娶此女子，此生无憾了。臭小子，死死盯着本小姐，哼，一丝邪念的眼神。不过呢，长得倒有几分英俊，看在你当下救了我的份上，暂且饶了你。天龙指，男人的臂膀可以为心爱的女人挡千军万马。如此这般美颜，怎可允许污浊沾染？休要轻薄，仪表堂堂，竟出言不逊，你是什么人？就姑娘的人。油嘴滑舌，我今天非要好好教训教训你。走先。嘿。好。意外。淡淡的胭脂味。你流氓！在下王玉，敢问姑娘芳名？你无赖！哎，姑娘，你的剑，送你自刎所用。那后会有期了。后会无期。外冷若冰霜，内舒至英才，喜欢。时间过得如此之快，几日朝贺终觉短，只换得此匆匆一别。江头城与我大理交好，郡主若愿意，大理大门永远为你敞开。皇上深知，我要的不是这些，我要的是装下这山河的胸怀。
我大理人杰地灵，山河钟灵毓秀，风光旖旎。待郡主再来大理，朕带你去大理最美的地方——蝴蝶泉。我们何时再见？10月10日，蝴蝶泉，不见不散。好。好美的彩蝶，只是被禁锢在这烛光宝气的琥珀之中。凡所有相，皆为虚妄。我西夏国幸有诸位文臣武将，鞠躬尽瘁。朕此次率貔貅之师，御驾亲征，夺得临府，威震宋朝。待我王师稍作休整，再图对宋用兵大计。那时的庆功酒，就摆在宋国的宋都城。定鼎中原，天下共主！定鼎中原，天下共主！好。好，纵使神女下凡，见到二孙子，也容颜尽失，黯然失色。来也匆匆，去而忘返，你究竟是风，是雨？我如春风轻拂你脸颊，如夏雨清爽你身心。信口雌黄。有美人兮见之不忘，一日不见兮思之如狂。你虽然轻浮，却也通晓诗词，看来绝非等闲之人。那是因为我天生聪慧，过耳成诵，过目不忘。如此本事，怎不考取状元？那你呢？有如此武艺，为什么不去学花木兰，去当女将军？巧言令色，嫌疑人。喂，这位姑娘，敢问路在何方？还不知姑娘是哪一处哪家人士？等我高中状元，好到你家下聘了。到时你肯定妻妾成群装满房，总会记得起我。这是我亲手为你做的玉簪，愿它为你固守青丝，常伴左右。谁稀罕要你东西？其实我心知，你表面严苛，但内心温柔。你我虽相识，却还不相知。当我发现，我已经深深的你个头！我有事在身，我先走了。虽然这小子油腔滑调，还蛮有情思的。哎呀，我走错了。姑娘，青山不改，绿水长流，后会有期。你的簪子，有缘下次相送。你是哪里人士？叫什么名字？灵鹫山，魏书雨。灵鹫山，魏书雨。一种莫名其妙的感觉。你还没有走远，我就开始想你了。
八剑图腾乃我大理圣物，可保佑大理江山千秋万代。希望早日寻到八部图腾，使大理国重现尧天顺日。皇上，皇上，皇后，你怎么来了？我刚刚听父亲说，寻找我大理国所失的天龙八部八剑图腾，现在已经查到了双琵琶的下落，就在西夏。总有一天会将八部图腾归一，将天下归心。父亲将此事告知我，我便猜测皇上怕声张而引起两国的纷争，定会独自去西夏赴险。朕是大理之王，理应如此。那明知身为高家之女，大理国皇后也应涉险陪伴圣驾。朕知你心便可这是战场。可是皇上，好了，你就放心吧。朕武功盖世，更机智过人，拳打苍山吊金虎，脚踢洱海五角龙。敢问，谁人能伤得了朕？花蝶争媚不言辞，骚人弃笔难平诗。花须胜蝶香一段，蝶雀迎花5000姿。忽有天仙下金阙，花蝶羞涩绕人衣。美人盘中蝴蝶影，蝴蝶泉上美人兮。大理国皇帝果然君无戏言，江头城郡主也言而有信。当日江头城之约，我不为言而有信，不为这山水美景，我只为一点，见到你。可你我深知，彼此已不是当初。此时若我不爱你，又为何不远万里到大理？我以利他人为后。我爱的不是地位。我身不由己。生来，谁又身有所己？你看这泉水之上，蝶儿多自由。今你是皇帝，我愿做你的嫔妃；你若是奴隶，我愿此生与你相守。我心已有所属。唯一，我懂，深爱一个人，怎能再容下另一个？就像我，只有你。虎尾刃如丝，磐石无转移。嫁给蒲甘国王，为蒲甘兵大开城门，直扑你大理。我的决定，也是你的决定。生灵涂炭，哀鸿遍野，白骨累累。你忍心？绝不后悔。婉珍，魏淑雨，我用尽世间所有的丹青，也画不出一个真正的你；我用尽世间所有的笔墨，也诉说不尽对你的思念。端和玉，淑雨，使命在身，明日便要离开大理。至此，你我天涯海角，此番凶险，不知你我能否再相见？无需朝暮相见，灵魂深处相依。
叔，臣恭送皇上。皇叔，皇叔不必担心，朕自有苍天庇佑。臣始终还是不放心，故自作主张，特令臣义女随行护驾。哦，何人？本少爷在此。魏书宇，放肆，还不跪拜大理国皇帝？皇上，书宇，快起来！驾！皇上，皇上，你怎么来了，明智？皇上西夏之行，一定艰难险阻，明知不会武艺，不能随行保护，所以就亲手编织了一件外衣，希望能为皇上抵挡一些风沙雪雨。皇上，明智，希望我儿平安归来。皇上，明知在大理国等你。好，龙行浅滩，我倒要看看你几分本事。飞鸽传书，西夏国主李乾顺。前线传来密报，大理国皇帝段和玉正秘密赶往我西夏，企图暗中行刺于朕。皇上放心，臣姐妹二人定在途中拦截。外邦刺客纵使潜入京都，也不过伤朕之身，而身边之人偏先于朕之左右，日久生情，却以伤朕之心，防不胜防。臣姐妹誓死保护皇上周全。曾经沧海难为水，除却巫山不是云。二仙子本是娥皇女婴再生，恨只恨朕却非顺地重来。皇上，我姐妹这就去安排飞天女侍卫，在敌人必经之路布防。杀无赦。郡主若愿意，大理大门永远为你敞开。我要的是装下这山河的胸怀，好美的彩蝶，只是被禁锢在这烛光宝气的琥珀之中。凡所有相，皆为虚妄。我心已有所属。大理国主段正言，如果不能拥有，不如让你从这世界消失。我要亲手割下你的头颅，浸泡在蝴蝶泉中，让你永远守候我的蝴蝶之约。青山绿水，好美啊！西夏人与我们的祖先同是羌人，羌族经历100余年几代人的金戈铁马，终于在西北边陲建立自己的国家，与辽宋形成3族鼎立之势。倒是我们大理，偏居云南，与世无争。那个吹笛男子气宇不凡，并不是寻常之人。那个长相清秀的，倒像个女子。看来此二人正是我们等待之人。大弦嘈嘈如急雨，小弦切切如私语。嘈嘈切切错杂弹，大珠小珠落玉盘。有朋自远方来，不亦乐乎？不知公子缘何而来？忽闻水上琵琶声，
循声暗问谈者谁？想不到是知音人。小生冒昧打扰，敢问两位公子高姓大名？同是天涯沦落人，相逢何必曾相识。也罢，君子之交淡如水，相交于山水，相忘于江湖，随缘而已。想不到与公子一见如故，句句皆入我肺腑。在下听二位所弹之曲，既有游牧民族的雄浑，也有汉家的婉约，然而面容之中暗藏着点点忧伤。想必二位公子定是上天派来心系天下的菩萨。公子说笑了，我们亦不过凡夫俗子，在这时局动荡中随波逐流罢了。公子，你过于自谦了。天色渐暗，公子又远道而来，我们应当尽地主之谊，请到我们乐坊一叙。看来他们就是在此等我们。那就恭敬不如从命了。请。好一曲情凄意切的《望夫云》。公子也知晓，一段凄美的爱情故事。公子千里迢迢来我西夏寻求古籍善本，怕不单单只是为了求经而来吧？公子劳师动众在江上弹琵琶，也不单单是为了自娱自乐吧？那公子看出了什么？我看到温柔如水，柔情似水，上善若水，如水般清亮透明纯洁，定是为和平而下凡人间的仙子。公子好生眼力，早已识出木兰是女郎。女儿如水如丝，男儿似泥似石。见了女儿，我就清爽；可看到男儿，我就浑身不自在了。公子真会说笑，在下子琼，我妹碧瑶。投之以木桃，报之以琼瑶，果然是琼瑶仙子下凡。明眸皓齿，琴手蛾眉，冰肌玉骨，肤如凝脂，如此花容月貌，宛若出水芙蓉，我见犹怜。难怪段郎神魂颠倒，3000弱水，只取你一瓢。恨之恨，你占据了我爱的人心；怨之怨，你夺走了我爱的人魂。所以，我要杀了你，杀了你！不，是段郎要杀你。博人不曾杀你，你为博人而死。幽冥之中，段郎，我也要让你因爱生恨，阴阳两隔，魂飞魄散，永不复见。葡萄美酒夜光杯，欲饮琵琶马上催。醉卧沙场君莫笑，古来征战几人回？战争拆散了多少有情人，骨肉眷属分离。若汉胡蛮夷戎狄相容一家，东南西北合为一国，谁又愿意打仗？听仙子所言，你也向往和平。谁不爱太平盛世？而如今，北有契丹，东有女真，东南有宋国，南有吐蕃大理，西有回鹘诸部。诸国纷争，何异于六赵？小生愿早日修得正果，祈愿天下太平，众生免受兵刃之劫。公子愿，亦是子琼所求。我们的身份是否暴露？早已暴露，前番2位姑娘在江边等候便知。姑娘，
此二人粉面交融，声音纤细，皓臂如玉，十指纤纤。琵琶声中隐藏着无限婉约与哀怨，与一般男子大不相同。对啊，而且他们目光凌厉，想必身手不凡，交谈中又发如此感慨，绝非常人。言之有理，想必他们定是西夏前凉太后女子乐府编制的进士。唯一让朕百思不得其解的是，我们秘密前行，为何消息传得如此之快？此二人行迹可疑，必是敌人无疑。非也。小生愿早日修得正果，祈愿天下太平，众生免受兵刃之劫。此人非等闲之辈，若苍茫之中将他杀死，或许会害了大事。那姐姐意，他们到底是什么人？求和之人。公子，西北的江山与紫琼相比，孰更美？江山如此多娇，美人亦如玉。公子心中所属，爱江山更爱美人。人无亦心有所属。魏书语，既有心爱之人，何故舍得远离，从大理奔赴我西夏？因为你我心中有共同信仰，和平。王玉，玉王，当今大理国主段和玉。段和玉失礼，实在不应该瞒骗仙子。不知大理皇帝来此，多多冒犯，恳请恕罪。免礼。实不相瞒，寻找两个已经隐退30年的部落，钱达婆和锦纳罗，还有图腾圣物双琵琶，乃我此行的使命。子琼祝大理皇帝早日达成心愿。段皇兄，你看我三军八面威风，将士们个个英姿飒爽，骁勇善战，喊杀冲天，这气势犹如翻江倒海，刹那间可冲破八方河川。再看那边，马蹄下飞沙走石，勇士们手起刀落，敌军飞灰烟灭。再看那边，马弓手们呼啸而来，大有踏平九州山岳之势，手中弓箭一张一弛，无不迸发出万军神力，百发百中。这便是我西夏男儿的真风采。西夏男儿能征善战，果然名不虚传。李皇兄，你真是让朕大开眼界呀！攻来！我皇神勇，龙臂可开万弹硬弓，利箭可落9天之日。监羽将军这马屁倒是拍得一流啊！放肆！信不信我取你狗命？监羽，退下。段皇兄，宋国有文人写词：“会挽雕弓如满月，西北望，射天狼。”称我们西夏人为天狼。段皇兄如何看？暴殄天物，滥杀无辜，岂易狼乎？当贤君，应当以天下苍生为子民。男儿平天下，岂能不杀生？不知段皇兄，菩萨心肠是以何治故？孔儒之道。
段皇兄，朕之剑法天下无双，竟不想段皇兄能于朕之后，以一株击断飞剑，救苍云于刹那间，令朕刮目相看。李皇兄以眼射箭，而朕是以心弹珠。段皇兄何出此？以眼见，终有天昏地暗、老眼昏花之时；唯以心见，玉宇澄清。治国平天下亦如此。以刀枪弓弩平天下，刀枪弓弩终有顿折之时；而以心治国，可令万民臣服，天下归心。段皇兄，你我结盟之日，他日再论。如今朕还有国事，失陪之处，还望见你。请来人，护送段皇兄闭关安歇。本宫行色匆匆，只带来我蒲甘的翡翠雕龙，望皇帝勿怪小国失礼。这几日，我西夏国还真是热闹。先是大理国皇帝不请自来，紧接着蒲甘国的凤驾也从天而降。传闻西夏国皇帝李乾顺3岁登基，16岁亲政，几年光景便将濒临亡国的西夏重振。然而百闻不如一见。西夏国皇帝果然气宇轩昂，定是天狼星下凡。王后谬赞，只是我西夏与蒲甘相隔万里，素无往来，不知王后突临我西夏，有何贵干？帮助大皇帝定鼎中原，成为天下共主。哦，看来王后是有备而来，只是不知有何让朕定鼎中原之策。大皇帝先助我灭了大理，然后我们南北呼应，夹击宋国。王后说笑了，我西夏与大理尚隔宋与吐蕃，如何助你灭大理？大皇帝只要为我杀了段和玉，我已离间其银生节度使与大理国的君臣关系。只要段和玉一死，大理国必定4分5裂。随之，我联兵吴哥王朝、越南李朝，对其各个击破，一统南国。然后我们共同发兵取宋。我们愿意承贡西夏，以大皇帝为天下共主。好，谁说女子不如男？我看那段和玉与王后相比，差之甚远。这李乾顺今日盛气凌人。李乾顺此人生性多疑，今日要朕结盟，遭朕拒绝，已然怀恨在心，想必早已布下天罗地网。在大理国之南，有一边陲小国，名曰蒲甘，其王后温婉贞欲与朕结盟，剪除段和玉，然后共谋宋国。2位仙子，意下如何？此乃军国大事，子琼姐妹不敢妄言，只知为皇上效力，唯命是从。好，好一个唯命是从！朕明日欲设下鸿门宴，要那段和玉与朕歃血为盟。他若是应允，朕便将其扣留西夏。待大理国出兵宋国，朕再送其回国。他若是拒绝，朕便当场将其杀掉。是要活，还是要亡？单凭他明日自主。姐姐，有心事。你看这月儿多美。姐姐是在问月老的话吧？休要胡说。
你我同胞姐妹，心灵相通，你之想亦是我所想，岂能瞒过妹妹？同是天涯沦落人，相逢何必曾相识。明日皇上设鸿门宴，必对段和玉不利，我们该如何是好？段皇兄的大理，人称妙香佛国，我西夏也是佛教圣地，今大乘佛教皆从我西夏传至中原。我佛慈悲，提倡众生平等，这与儒家所说的大同思想不谋而合。子曰：“修身齐家，治国平天下。”然宋国皇帝却信奉道教，自封为道君皇帝，却奢靡非常。朕以为段皇兄不如与朕歃血为盟，南北相应，共夺汉家江山。夺汉家江山？哼，党项族人亦是女娲所造，炎黄之后人，那又如何？本是同根生，相煎何太急呀！朕希望的是壮大西夏，开疆拓土，和羌汉为一家，并东西南北为一国。天下大统靠的从来就不是战争，而是仁政、民贵、君轻。好一句民贵君轻！温婉贞，又是孔老二人，请问他老人家平得了天下吗？一生数次流放，颠沛流离，他治了国吗？与爱妻独子分多聚少，他齐了家吗？至于修身嘛，成王败寇，就留于后人去评判吧。孔圣人为历朝历代君王尊称为大成至圣先王，平天下凭的就是民心。宋国名相赵普以半部《论语》治天下，开宋国之繁华盛世，足见孔圣人治国之道真实不虚。说到齐家，若一家之中没有仁义孝悌，那天下间岂不是要妻离子散？至于修身，孔圣人名垂千古，彪炳青史，早成定论。段和玉，要真如你所说，民贵君轻，当初你就不该为了自己的私情，而忘了你的天下百姓，拒我于万里之外，以至于我为蒲甘国大开江头城门，兵压大理。大理一统靠的正是民贵君轻，人人皆是我大理之主，并非我一姓之王，所以外敌入侵，万众一心，蒲甘兵最终只能无功而返。今日你大肆宣扬仁义孝悌之道，那么请问，孝经中云：身体发肤受之父母，不敢损伤。为何数位大理仙君先后出家剃发为僧，岂不相违？孝经亦云：立身行道，扬名于后世，以显父母，孝之终也。你，本宫为西南诸国与西夏大皇帝结盟而来，才懒得与你口舌争天下。远交近攻，结盟无非战争，卷天下百姓于水火。既然大理皇帝不愿结盟，那就先搬了你这块绊脚石。然后呢？先灭大理，一统西南，再与西夏共同瓜分汉家江山。蒲甘也是崇佛之国，没想到有如此丧心病狂之君主。当初祖父为我起名和玉，既是让我以和平为喻，只战不杀。今日有我段和玉在，绝不允许你们结盟。恭送。姜太公说过，以战止战，杀之可也。敬酒不吃，吃罚酒。段皇兄得罪了。酒里有毒。多少？以我结识为君之人，何故有如此卑劣的手段？成大事者不拘小节，若段皇兄肯结盟，即刻发兵攻宋，我便送段皇兄回国。若杀我一人，可免大理和宋国两国战乱。我段和玉死又何惜？大皇上，段和玉已束手无策，让本宫把他带走，好生折磨。
泄我心头之恨。原来蒲甘王后更为情毒而来，也罢，你送朕蒲甘翡翠雕龙，朕便送你大理真龙。谢大皇上成全。朕乃在世女皇武曌。大理皇上断河玉，我送穷尽天下之力，你却终究不肯要我。志不同，道不合，你我早已注定。可魏淑雨早已是我的阶下囚。纵然他长睡不醒，他也永远在朕的心中，念念不忘，必有回响。我说过，我的决定就是你的决定。生灵涂炭，哀鸿遍野，白骨累累，你忍心？绝不后悔。为了一己私利，你穷兵黩武，害尽天下苍生，造无边杀业，堕无间地狱。这一切都是拜你所赐，我至始至终都不曾改变自己的初衷。我曾立誓要斩下你的头颅，亲自浸在蝴蝶泉之中，让你永世都坚守我们的蝴蝶之约。天龙指，大理天龙指。朕的图志，从来不只是一国安定，而是如始皇帝一样，让天下大同。西夏宋国，理应井水不犯河水，各自戍疆守土。一旦开战，必定两败俱伤。朕今日是为天下百姓请命而来，生死早已置之度外。朕若是不答应呢？那朕就以杀止杀，以恶制恶。好，朕应你所求，绝不主动发动战争。君无戏言。君无戏言。得罪了，希望你我他日再见，只有纸上谈兵，琴棋之上。想的倒是完美。飞天羽卫将段河鱼拿下。君无戏言，何故出尔反尔？兵无厌诈，拿下！保护大理国皇帝。朕早该料到，琼瑶二仙会倒戈叛逆。请皇上珍重。朕对你一往情深，你却伤朕入髓，让朕当如何？带大理国皇帝走！逆我者亡！将段河玉子穷碧瑶格杀勿论！皇上！碧瑶仙子！皇上，快走！碧瑶，走！碧瑶仙子！皇上，快走！妹妹，姐姐，原谅我先行一步，来生我们还做姐妹。妹妹，请皇上珍惜深爱你的人。你只知世上有魏淑雨、紫琼仙子，殊不知我碧瑶也爱慕段公子。断了，永别了。碧瑶，快带皇上走！碧瑶仙子，
必要仙子为朕而死，西夏也非可留之地。仙子可随朕回大理，朕也可报你姐妹救命之恩。子琼深知皇上心属未疏语，纵使留于皇上左右又如何？徒增的更是相思之苦。时光稍纵即逝，相识匆匆，离别又匆匆。万剑所指，恐难全身而退。朕乃天之灵，王之民，从未想过要逃。为心爱之人，为天下苍生，子琼愿为皇上死，亦可与碧瑶在泉下再续姐妹之情，共话断郎之爱。臣陪驾历前顺10载，深知他想要什么，恳求皇上让子琼为您做这一回。子琼仙子，皇上，这便是藏在双琵琶中的锦囊，是真正的图腾圣物，分别记载了钱达婆奇香秘制之法和锦纳罗乐谱，请皇上奉图腾圣物安全回到大理。皇上，子琼深知伤你之深，但子琼生于大理，别无他法。大理皇上段和玉一心为天下百姓，实属明君。臣实不忍大理失去一个好皇帝。皇上，臣也知道你也是一位心系万民的君王，只是段和玉私入西夏，且夺走了我与妹妹的心，更夺走了你作为西夏皇帝的尊严。其实子琼知道，你从未真正想要段和玉的命。子琼与妹妹背叛了你，今日唯有一死谢罪。希望臣之死能还你尊严，化解两国纷争。姐妹一定重生大理，是否皇上？饮料哦。谁人煮一下白云啊，为回首下难。须眉尽兴。心思残笔。剑在手艺，愧不成军。叹身披浮萍，辜负人。希望段郎在午夜梦回之时，偶尔会想起子琼碧瑶姐。看千古多少错付痴心，红尘。
段和玉，你躲过了李乾顺的明枪，看你还怎能躲得过我温婉贞的暗箭。段郎，愿我们来生再续前缘。段郎，舒雨，段郎，你万不该来。来时一双，回也一对。你孤身涉险，冒死前来，我纵死也无憾。而若搭上你的性命，我便死而不甘。来，只有一个目的，带你走，带你走。你终于来了，不过没关系，刚刚好。大理皇帝果然是个情种，为了一个女子孤身入局。无心之人当然不懂，你怎会在乎生灵是否涂炭，百姓是否安居乐业？你怎么在乎蒲甘和大理是否和平共进，西南各部是否繁荣昌盛？你更怎会懂得人与人的情、爱？一个连自己爱的人都保护不了，你有什么资格跟我谈情论爱？多少无辜的生命因你而丧失，你还要造多少无边的杀业，种多少无尽的恶因？你的欲望无情吞噬了你的良知，湮灭了你的灵魂，甚至是你的生命。应让我负天下苍生，莫让天下苍生负我。所以你不敢示人，将那张原本可以很美的脸，藏在了丑陋、冰冷、阴暗的铁面之后。你以为这样做就可以尽情的为所欲为？你以为这样做就可以得到你想要的一切？你错。我没错，我只是一个女人，和天下所有女人一样的女人。我只是想要一份简简单单、普普通通的爱，就是你。你从来就没懂，曾经，现在，可能，也许未来。未来我不知道，但今日，我已为你准备好了子宫。段郎，小心啊！段郎，段郎，小心！今日朕必为被你残杀的大理百姓讨回公道。公道？有人生来注定为百姓，穷困潦倒，而你贵为皇子，现在的大理皇帝，天下何来公道？在本后看来，公道就是成王败寇。自古铁律，邪不胜正。段郎是想说我卑鄙是吗？难道你连成败论英雄的道理都不懂吗？你已经失去了人魂了。一个没有爱的人，就算是魔鬼又如何？既然不能拥有，那就让一切从这个世界上消失。终究，还是未能让你明白。不还是，神已非，你给我的
只是被幽禁的寂寞和被抛弃的孤独。我从来未曾允诺过你什么。你把晚清寺的玉簪给了魏淑玉，你对她不离不弃，是知音，是琴瑟。你把无情的眼泪给了高明之，让他为你孤守深宫，是夫妻，是陌路。你把美梦给了子琼，是死士，只有我，你给的是幻想。不愧是大理国主段和玉，无论是天下，还是儿女私情，你都尽在掌握。放手吧，别再因为你的自私，害了更多无辜的生命。还记得这个蝴蝶琥珀吗？从你把它给我的那一刻起，我就注定是被困在琥珀中的蝶儿，注定失去，注定孤独。失去什么都不可怕，包括所爱的人。可怕的是，为爱而失去了自己。爱的极致，从来不是白头到老，而是生离死别。心里晶体，不是你死我活，就是你生我亡。朕生不为自己，君为轻，民为重，这是使命，也是信念。我的信念，就是把你的头颅永远浸在蝴蝶泉中。希望你可以放下仇恨，只为蒲甘和大理两国修好。你我恩怨，唯死可化。放了淑玉，我的命拿去。不要！如果非要在你我之间做选择的话，活着的那个人一定是你。你是大理国的王，你是皇帝，你是万民的天。原谅我。淑玉，你坚持住，朕要带你回大理，我们还要生一群孩子。大郎，去死吧！你等我，我们再也不会分开了。问问朕，若真的死能唤醒你的人性，那么我愿意以后做一个善者，忏悔罪愆，不负苍生。其实我们有谁能做真正的自己？有谁不是一辈子被囚禁在会是谁的迷宫之中？文珍，看，有流星。你若喜欢，朕天天都陪你看。只可惜。每一颗流星的陨落，都代表着一个人离开这个世界。我也是天际的一颗，看那颗最亮的，一闪一闪的，就是我。男人的臂膀，可以为心爱的女人挡千军万马。你是不会坠落，朕是天下的王，
你是朕的明主，朕不允许。这是我亲手为你做的玉簪，愿他为你固守青丝，长伴几日。你是哪里人士？叫什么名字？灵鹫山，魏书雨。断了。我爱你，过去如此，现在如此，未来如此。断了，谢谢你，让我的生命中遇见你。纵然只是短暂的长相厮守，擦肩而过，但对书雨而言，已是永恒。今朝隆盛，四海咸平，九州安康。书雨，朕纵贵为九五之尊，也终不能将你唤醒于梦中。还我的簪子！书雨，断了。